东区和兴国小管弦乐团的歌声当中，台南市补教协会举办温馨的优良教师颁奖典礼，经过严格的评选，20名得奖的补习班老师走上星光大道，接受市长黄伟綽表扬。为了我们孩子的教育，为了我们城市的进步，为了我们打造更美好的台南，我们大家一起努力。感谢补教协会各位先进。向所有的补教业者致意，在教育方面嘛是重要的一环。今年在各界协助之下，协会的幼苗专案更扩大，有102间补习班参与，提供1428个组合名额，予弱势学生，总价值超过4000万。翻转他们的人生，让他们未来可以更不一样。那今年我们特别呢，也跟台南家谱中心来做一个媒合，从家谱中心引导进来的学生呢，就将近了25位。我想这样的双重的支持，对我们的孩子整个的学习来讲，那么绝对是可以有非常大的帮助。补教协会当年推动幼苗专案，让济因为家庭经济因素未当补习的学生会当免费补习。就算面临亏损风险，嘛要回馈社会，让所有的学生在课后会当得到更较好的学习。台南新闻所采访报道。